这真的是他吃了恼羞成怒，看我的！不，雷天。喂，喝啥水？男人打酒要水，看好，这我得亏啥用场？要拿水吧。进去。奶奶。各位小三叫奶爷。 差点点啊，箩筐都歪了，打中三个，哦，进去了，进去了，进去了，四个，哇，好过分的，过分的，七七，爸爸输的好惨啊，这次，哎，真下来，无话可说，好过分的，我们都可以无话可说，花了，反正我能赢，不炸了，不炸了，不炸了。